我挺替他们开心的吧，然后就明天决赛的时候加油吧。我说就是不留遗憾吧，然后就是平常心面对接下来的最后一战。好好打好每一场比赛，然后尽量自己也不要留遗憾。希望大家把那些压力啊、烦恼啊抛在脑后，然后我们端好自己的枪，就像今天一样发挥好就行了。打好自己的，然后不留遗憾。打好自己的，混起来就完了。今天就是放松心态吧，然后大家都是把枪法发挥出来，放着平常心。对，就是我就像之前可能小组赛我们跌跌撞撞的，然后我希望他们就是打到后期，就是我们拧成一股绳，大家都是抱团，然后不要去想那些丢的失误啊，就是想着我们每一分都怎么样去打好就可以。打比赛，明天要打比赛，今晚肯定是不睡觉的，因为我习惯了每次打比赛都是不睡觉，最多就睡两三个小时吧。就已经走到这一步了嘛，已经走这么远了，然后感谢中国玩家对我们的支持，我们会更努力的。